方和所有的記者朋友，今天是2019年10月31日，在今天19年最後的一天，我們都看到中國大陸是在人權紀錄是有史以來是最差的一年，在國內無數的人權人士、維權律師，同埋最新咧就係連教牧牧師咧都係被打壓。咁我哋喺今日最後嘅一日，係再一次去到中聯辦，對中共呢一個政權、一個打壓人權、打壓意見嘅政權，係施以最大嘅控訴。亦都是要求立刻釋放所有被囚禁、政治打壓、政治審判、不公平審判底下的所有維權人士。那我們現在就先去中聯辦先。無罪，維權無罪，反對政治打壓，反對政治打壓，譴責中共強迫立刻釋放所有維權律師，釋放所有維權律師，釋放所有民運人士，立即釋放所有民運人士，立即釋放所有維權律師，立即釋放所有維權律師，維權無罪，維權無罪，打壓，立刻釋放所有維權律師，打壓可恥，打壓可恥，維權無罪，維權無罪，打壓增強。對於這個殘暴和踐踏人權的極權政府呢，是施以最大的控訴。今天很高興呢，我們有支聯會主席李卓人和社民連常務和其他的代表都在這裡。今天是19年的最後一天，正如人權觀察在2019的報告書裡面說，亦都是中共在這麼多年裡面是最人權紀錄最差的一年。由習近平上場去到2018年宣布永續做皇帝之後，我們看得到今天的中國大陸連一些最基本、最和平的一些的宗教集會、教會都被打壓。最近剛剛在29號，中國家庭教會秋雨之福的創辦人秋雨之福創辦人和是牧師王儀，是被控以尋釁滋事罪名。其實他的太太蔣蓉是被控以煽動顛覆國家政權罪。而在幾日之前，浙江的兩位維權律師，包括王志強和盧思慧，都是分別呢是被拘禁和被失蹤。其實如果要將所有的維權人士、維權律師的名字名單都讀出來，我相信是很長很長，我也都不希望是阻大家所有的時間。但是最重要的一點，我們看得到在香港2019年同樣是受到最恐怖、
最極端的打壓，中共利用特區政府和警暴，是對於很多和平的集會、和平的示威人士是施以殘暴的對待，打盲眼、打斷手腳、被自殺、不明不白而喪生的人士不計其數，超過6000的市民呢是因為示威活動而被拘捕，我相信都創了世界紀錄了，因為和平的示威，因為政權施政的失敗而被拘捕的超過6000人，這個肯定是一個紀錄，亦都可以看到特區政府在中共殘暴政權的庇護底下是幾咁不仁不義。所以今天我們面對香港所有市民的打壓、被打壓，以及在中國大陸同樣是爭取是極之卑微的要求，宗教自由不受歧視，要求一個正常正當的一個檢控都是不得。所以今天我們在這裡是再一次控訴中共的強暴政權。我跟住交個咪俾長毛，寫文長毛。即係今日我朝頭早咧就走去北角個警署度咧就聲援一位香港嘅後任區議員仇許欣。咁佢咧就係被控襲警嘅。咁我哋個個都即係覺得咬牙切齒一個。佢因為佢比較細粒嘅，點可以打警察呢？我只不過係揸住部相機去影，將佢直播俾啲街坊睇，即係到底發生咗咩事？你諗下，我哋喺香港覺得，咦咁樣賊喊捉賊，警察打完人話人襲警係唔應該嘅，係一種喺年尾一種政治報復。聽日他就做區議員了，原來在大陸仲大鑊，這個王儀在2019年的年尾呢判九年，只不過做什麼，只不過就是家庭教會而已。什麼叫家庭教會？因為大陸沒有宗教自由嘛，你要有三次教會先得嘛，要去登記宗教局登記先至可以傳教，可以有宗教活動。咁你喺家庭教咪俾人拉，同埋兩公婆俾人拉。我而家揸住嘅呢一個黃旗，三次入獄，係咪？2000年，即係而家已經係20年前俾人捉，三次嘅入獄，今次應該係。冇乜機會出翻嚟，因為佢有神驗啊，亦都被判13年，即係呢個係另一個劉曉波嘅翻版嚟。咁所以香港人覺得以為我哋抗爭咗好耐，希望香港有呢個自由五大訴求，其實個關鍵係咩咧？林鄭背後嘅老細啊嘛，林鄭。是到今日都不肯做呢個獨立調查，一步都不讓，不肯調查呢個警察的暴力，一味話其他人暴力，呢個就是個關鍵。呢個其實最簡單的就是佢背後的政權就是一黨專政是最殘暴的。所以我希望香港人都會明白到，今日我哋的抗爭。其實是跟大陸裏面的抗爭是一模一樣，是有關係的，而不是說可以不理共產黨一黨專政。結束一黨專政，結束一黨專政，人權高於政權，人民犧牲，吳文山 sorry， 釋放吳文山，釋放所有維權人士。咁我哋请系支联会领
2019年最後一個日。2019年可以話係中國人權狀況最慘烈嗰一年，慘烈係因為大家睇到維吾爾族有100,000人要入去，係嚇佢唔想叫勞改營，其實係勞改營，佢叫做再培訓中心，但其實係勞改營。如果再培訓，點會冇自由啊？我再培訓唔可以翻屋企啊！大家亦都知道，除咗維吾爾族有勞改營之外，仲要用啲華人嘅家庭、漢人家庭住入去維吾爾族嘅家庭裏面去監控人哋。有啲係直情逼人哋食餃子，侮辱人哋嘅宗教。大家諗下，係幾咁慘烈咧？喺內地，習近平其實患了一個很嚴重的病，就是妄想迫害症。他是不是都覺得好像他自己下面這個政權是脆弱，隨時都被人顛覆？大家聽到秋雨教會王儀就是被人告顛覆國家政權罪。怎樣顛覆國家政權呢？他說習近平是罪人，那教會當然個個都是罪人啦。其實當然這個政權也是罪的政權，他就是這樣說，批評了習近平，就說顛覆國家政權罪。然後非法經營是什麼呢？說他非法經營就是印回自己教會的刊物，就是說非法經營，那就判了9年了。大家想想這個政權，這個習近平是不是妄想迫害呢？經常覺得大人批評一下他就會倒台，如果是好啊，大家一起批評到他倒台為止，即刻啊2020大家最希望的就是中共倒台。大家你想想，馮若王琦出入3次，而家第3次了，判12年。然後說他什麼事呢？之前就當然他搞啲網上的行動或者啲呼籲，將啲真相講出嚟，去追究豆腐渣工程。然後跟住而家就話佢王琦係被控話泄露國家機密，因為王琦可以攞到咩國家機密呢？咁荒謬佢都講得出。所以大家想想，這個政權是多麼邪惡，多麼是高壓，也多麼慢不講理。黃雪琴她是一個苦運分子，她一直都是為了性騷擾問題在內地去奔走去吶喊。她來了香港6月9日參與了遊行，回去寫了一篇文，上了網，跟住就失蹤了，拉了，又不知道會判什麼罪。這個就是中共來到香港，又是慘烈的一年，6000個被捕。大家想想這個紀錄多麼恐怖呢？然後跟著16000個的催淚彈，然後2000個的橡膠子彈、布袋彈，乜彈他們都用過。香港都是一個很慘烈的一年，面對警暴，多少人是受傷，這個就是2019年。我們希望2020年有改變，但我們知道改變是來自大家的堅持、大家的不放棄，同埋大家自己對於一啲良知、對於公義、正義嘅一個執著。我哋呢度企喺度就繼續執著人權，執著係人好基本上嘅言論自由、宗教自由、結社自由、民主同埋自由。我哋一定會堅持落去，而我哋相信2020，只要我哋繼續香港人堅持、內地人民堅持、
全世界人民一齊吶喊，為了更好的未來，大家一齊努力。中國本身在習近平之下是一個很歇斯底里的政權和一個國家，病了這個政權，我們2020就推斜這些病，令到2020內地人民的生活的自由是真的可以得到實現。釋放黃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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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釋放黃泉章，釋放黃泉章，釋放余文生，釋放余文生。八月是雲南的徐坤，九月是長沙的周世強，兩個同樣是因為網上推特的 Twitter 的言論，到現在都還是被拘禁，已經被人告了上去檢察院。十月剛剛李卓人已經提過，黃雪琴她來到香港觀察了香港的反送中運動，寫了兩篇文章講給香港人的朋友聽，講給國外的朋友聽怎樣去反抗暴政。她現在是被指定居所監視居住，亦即是所謂我們通稱的黑監獄，不知道困在哪裡，不知道受什麼酷刑。十一月是遼寧的劉鴻志，劉鴻志都是來了香港，他親身參與香港的反送中運動，回到鄉下就立刻已經被人拘捕了。十一月的時候到現在，我們最近聽回來的消息是他被人逼去強制做精神病的檢查，不知道困在精神病院還是困在哪裡。到了十二月是深圳的楊立才，一位藝術家，因為一直都是用藝術去抗爭的藝術家，亦都是在網上發表了支持香港的言論，到現在亦都是不知道什麼情況。那我們在這裡做我們香港的民主的抗爭，我們都不能夠忘記，其實在國內同樣有很大的一群的朋友，一群的抗爭者跟我們一起走這條民主的抗爭路，他們同樣是我們的手足，都希望各位香港的朋友、各位世界的朋友都關注這一單是因為聲援香港的抗爭而被捕到現在都不得自由的朋友。釋放黃雪琴，釋放黃雪琴，釋放全世人，釋放全世人，釋放徐坤，釋放徐坤，釋放劉鴻志，釋放劉鴻志，釋放周再強，釋放周再強，釋放楊立才，釋放所有抗爭者，釋放所有抗爭者，釋放所有中港手足，釋放所有中港手足，一七一，人權高於政權，人民大於國家，堅信一黨專政，堅信一黨專政，釋放所有政治犯，釋放所有政治犯。呢個警方呼籲未得大廈管理人同意，請勿張貼任何物品。釋放所有文藝人士！釋放所有文藝人士！結束一黨專政！釋放黃旗！釋放徐美敏！好啊，有啦，有啦，有啦！邊個就嚟死嘅呢個？結束一黨專政！釋放所有政治犯，結束一黨專政，建設民主中國，釋放所有政治犯，言論無罪，宗教自由，抗議打壓，釋放黃旗，釋放黃旗，釋放徐美敏，釋放所有政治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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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